今天不养生，明天养医生。大家好，这里是养之道，我是你们的朋友阿芝，我在这里等你。常言道，厨房五味，酸甜苦辣咸，但实际上还有非常重要的一味，一直存在我们的日常饮食中，却很少有人能想起来，它就是食用油。就我国而言，大多数家庭的主要食用油仍然是植物油。相比于动物油，植物油的不饱和脂肪酸含量更高，吸收率更高，甘油三酯水平低，更适合高血脂和老年人食用。其中深受老年人喜爱的是菜籽油，吃过的人还想再吃，有很浓烈的香味儿。可让人警惕的是，为什么最近接连有报说长期吃菜籽油会导致老年痴呆？如果有老年痴呆人长期吃，还会加重病情。很多人看到这个消息后都十分害怕，甚至不让家里的老人接触了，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有人说是因为其中的芥酸，据相关调查发现，一旦这种物质的含量达到 31% 到 55% 之间，很容易在心脏内部积攒大量脂肪颗粒，增加血管壁变厚、脂肪积累等危险。不仅是有糖尿病的老人要少吃，心脑血管疾病的人群更要少吃。其实大家不用过于担心，芥酸只是菜籽油中的一种成分，在其他物质上含有不饱和脂肪酸，对心血管健康十分有益。心血管健康的人不用担心，但如果你有心脑血管疾病，或者是自身患有慢性疾病，为了身体健康考虑，可以选择双低菜籽油，其芥酸低又能满足大家需求，就可以放心吃了，和诱发老年痴呆无关。就市场而言，不同品种类型的植物有五花八门，哪种更健康也是很多朋友最为关心的话题。北京协和医院临床营养科的专家组根据植物油的营养价值和日常食用优势，提出了一份排行榜，希望能够对您日常健康吃油起到一定的参考作用。一、植物油健康排行如下，看看你爱吃的油排第几。第一名，橄榄油、菜籽油、茶籽油。相比于其他植物油，这三种油有一个显著的特点，那就是欧米伽脂肪酸的含量水平较高。换句话说，这三种油的单不饱和脂肪酸含量更多，这也是目前人类主流饮食中最容易缺乏的营养物质之一。补充足够的不饱和脂肪酸，对于净化血管、降低心血管疾病的风险有非常不错的好处。不仅如此，世界卫生组织经过调查发现，地中海克里特岛的老人普遍都很长寿，这是因为他们都在遵循着一种地中海饮食，而橄榄油就是地中海饮食的重要组成部分。适当摄入橄榄油等，对于老人日后长寿、抗衰老也有不错的帮助。第二名，玉米油和葵花籽油。相比于上述的三种油，玉米油和葵花籽油主打的是均衡，也就是不饱和脂肪酸以及饱和脂肪酸的浓度都处于一个合理的范围。将其作为日常食用油，既能保证日常热量的足够摄入，也能够起到一定的预防心血管疾病的效果。另外，玉米油和葵花籽油中亚油酸的含量不低，而亚油酸有着不错的抗氧化以及抗炎效果，甚至能够在预防癌症方面产生不错的保健作用。第三名，花生油和大豆油。
相信这两种应该是家家户户最为常见的植物油种类了。这两种植物油产量高，提供的营养价值高，物美价廉，自然是日常饮食的首选。但是相比于上述植物油，大豆油和花生油的热量更高，不饱和脂肪酸含量更低，但这两种油的烟点很高，在中餐的烹饪过程中不易形成对人体有害的油烟氧化物质，同样也是不错的植物油选择。当然，给这些植物油排名只是单纯根据营养价值来决定，在日常饮食中每一种植物油都有其各自的优点，而人类饮食最重要的就是均衡，因此定期更换食用油的种类，避免营养失衡的情况出现，反而才是健康吃油的最好选择。还需要注意的是，不仅仅是植物油的种类，使用方法同样也是健康用油的关键。在吃油的过程中，如果按照错误的烹饪方法进行，反而容易给健康带来负面影响。住在隔壁的邻居朱阿姨是一个生活很节俭的人，放了几天的剩饭剩菜从来不舍得倒掉，过期了的酸奶也会想办法用来混合水果榨汁，不管别人怎么劝不要吃过期了的东西，她都不听，总说她吃了那么久也没见出什么毛病。但有一天，朱阿姨的节俭终于惹出事儿了。那天不光是朱阿姨自己，还有朱阿姨的女儿和小外孙都因为饭后呕吐不止进了医院，最后经过检查才发现引起食物中毒的罪魁祸首竟然是朱阿姨家的食用油。原来那天朱阿姨做饭时发现油用完了，但想起过年之前一直用的那壶油好像还剩了许多，一看保质期还没过期，朱阿姨便没再出去买新的，直接用了那壶油做了饭，没想到竟然引起了全家食物中毒。朱阿姨十分不解，那瓶食用油明明还没过期，为何却已经不能食用了呢？没过期不等于可食用，这是因为食品上的保质期代表的是未开封时的不变质时长，并且往往会注明是在常温下。而朱阿姨使用的那壶油虽然距离过期时间还有一段距离，但它却已经开封了快大半年，并且中途还有段时间油壶一直没有盖盖子，在这种情况下并不能简单的再将保质期当作是否可以食用的标准。食用油开封后与其他所有的食物一样，其油体便会因为接触到空气和水等从而发生氧化过程，随着放置时间越久，油脂的氧化度就会越高，最后导致油脂发生变质酸白。二、日常吃油两点食用事项还请注意。一、根据烹饪温度选油。食用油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指标，那就是烟点。烟点越高的油能够承受的温度也就越高，越不容易产生剧烈氧化所形成的有毒物质。而不同的烹饪方式温度不同，自然也要选择符合烟点的油，才能避免对健康的伤害。比如烟点最低的橄榄油、菜籽油等更加适合凉拌菜或者加热类型的菜肴，而例如爆炒、油炸之类的高温烹饪方式自然是烟点最高的花生油、大豆油更加适合。二、不要用煎炸过的油炒菜。相信很多家庭都会这样做，因为在做煎炸食品的过程中耗油比较多，所以将用过的食用油保存起来下一次炒菜用。这样的做法虽然很节约，但是在煎炸的过程中
油已经经过了高温加热，产生了反式脂肪酸和有毒油脂氧化物。如果再进行高温度的烹炒，有害物质产出更多，自然是不利于健康的。当然，煎炸过一次的油肯定不会白白浪费，类似这种回锅油更适合水炒、煮汤等温和的烹饪方式。合理健康的节约才是正确的行为。植物油作为最常见的食用调料之一，贴近我们的生活，和我们的健康息息相关。也正因为如此，合适的情况下选择合适的油，科学合理的吃油是日常饮食中必不可少的一部分，一定要认真对待。好了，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如果你也喜欢这个视频，并且让你深有感触，可以分享给身边的人哦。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